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飘飘。今天呢是周末，但是呢这两天也是台风天哦，外面还下着雨。现在呢我们要出门去买一点东西，等一下再见。芋头小朋友 ，Hello， 芋头小朋友，干嘛呀？装模作样。一下子，对，这雨一下大了。我不知道。啊，妈妈，啊，有个一点点水，妈妈，一点点水滴到我那了。一点点水啊，滴进来了是吧？滴到你手上了呀？是哦，太大了吧？太大了。台风不知道哎，我们这边不知道今天下午台风会不会完全进来哦。这几天因为台风的关系啊，我觉得对青菜是有一点影响的，因为我上个礼拜我在全联买了3个番茄西红柿，好像是75吧，3个我忘了65还是75，好像是75啊。然后前2天嘛，因为我想炒那个番茄炒蛋，然后我又去买西红柿。连续2天全联都是断货，没有番茄，然后还有其他品项的青菜呢也很少因为我就问了嘛，然后他们说是断货，然后我就到我们附近的生鲜超市就两个牛番茄嘛，2个个头不是很小，但是这2个大家知道要多少钱？2个就要100块钱，我觉得蛮贵的，我就没有买。然后我又跑到爱心联盟就是它也是牛番茄的，但是个头呢稍微小一些，2个45我在结账的时候呢，就是那个店员就跟我讲，他说这样番茄很贵哦，他也知道这个番茄好像现在这2天价格上去了，然后我就跟他说是啊，全联那边嘛又断货其他地方嘛又贵，100块2个，然后他说他们家这个40几块价格应该还可以，我说是，然后就买了2个。哪个？天黑掉了？你看到了天黑了是吧？对啊，乌云来了哟。要不然我回家又要睡觉怎么办？睡觉我不要了。那在这边等一下爸爸哈。他昨天芋头陪爸爸来这边看诊，我老公健保卡忘带了，今天我再过来一下，因为昨天有给押金嘛，然后今天健保卡带过来，然后就会把押金退给他。跟我上次一次是一样的，我上次有一次看诊也是忘带健保卡了。我们到这边这个家乐福超市来买点东西。你看它这边菜呀也是你看对吧？好多菜都没有。番茄果汁喝了。好。你有没有果汁喝？这不是番茄，辣椒，我老公以为是番茄，那就是也没有番茄就很多小番茄。这番茄看来真的是很多地方缺货。芋头的果汁，我买了番茄酱、维力炸酱。我们家芋头看到冰淇淋，但是怕被爸爸说，怎么样子？怕被爸爸说。好，买2个冰淇淋，这可以啊。那我放在篮子里给我啦！番茄汁鲫鱼罐头。你看不是？你看像这种都蛮好吃的。这原味的。这个就是甜的，我都跟你讲，我上次买过。这款。对，买这款好了，星星嘛，这个你看它巧克力味的。一样，他说他。你搞不好一样，这个好吃啊，这巧克力的，就这泡在牛奶里，芋头的。好没呀！不要喝酒了。这么大呀，都放不下。放不下了。
生菜69，哎，这个有折扣。苹果89吧，89一袋。好，走吧。Later. 因为老公今天想煮麻油鸡，所以让我去其他地方看看还有没有枸杞。哇哦，又下大了！我来了，这一包要250啊，啊？很贵啊！他刚刚那边100多，你不买，你要买？我不知道啊？你我那个其实100多我都不买的，你要买200多。我没有了，我以为没多少钱，100以内，然后结账我刚才发现250。而且就是这个退掉了，不要了。你像那种有机的青菜就是贵呀，对吧？它就不一样的呀。啊，我这个我买一大包干嘛呢？这么大包干嘛？那一大包110，它这个上面写的什么生技产品，它应该还有了。它没有了，我问他了，没有了。算了，退掉了。我老公要施展厨艺了，他准备煮一个麻油鸡。好了，刚刚枸杞没有买到，我现在再去全联看一下。好了，我去买了啊。我现在来到全联哦，这边有卖枸杞的，但是价格的话也不是非常便宜啊。188哦，这个也要188了，但比我刚刚看的那个250便宜。这而且也是有机的啊，这个最便宜的啦，150公克。不然就拿这个吧，149。Later. 148。还这么贵？哇！一进来就闻到香味啊，香味扑鼻。你记嘞？那这个最便宜的啦，都差不多这个，还有188的。哦，已经煮了呀。那随着我们生活水准越来越高了，然后呢，我们对于吃的方面也是追求越来越健康。今天呢，就要给大家来煮一锅大家燕米。这燕米呢，一颗颗颗粒很分明，而且呢很饱满。然后这个燕米呢，它是不用去洗，也不用浸泡的啊。1杯啊，水与米的比例在1比1.5。标准。好了，燕米煮好啦，给大家看一看哦。香喷喷的。好啦，我们的菜准备好啦，我老公的麻油鸡已经出锅了，枸杞放进去就是不一样，哦，闻起来就是一股香味啊，很香啊，哇，超级香。这是芋头的便当盒，特意为他买的，然后给他盛了一些白米饭哦，然后还有我们的燕米啊，好。哇，你干嘛？干嘛？你这么活泼啊？你吃一口这个看看，看怎样？这妈妈也是给你，这个放了一点点啊，燕米放了一点点。哇！快点过来啊！快过来啊！吃饭时间。这个不知道。宝贝，你尝尝看。哇塞，哇塞，好香哦！快点，给其他小朋友试试看。哇，这个米米，给大家看看，是啊，吃吧，乖啊，好，好 ，Hello， 到了我们的晚餐时间啦。
这是我今天的晚餐，我的燕米，哇，还有2块很大的麻油鸡，都是我老公煮的。我们先来吃燕米，我来给大家尝尝看，这个燕米跟白米到底有什么样的口感的不一样。它这个燕米吃起来呢，就是口感呢会有一些 QQ 滑滑的哦，然后呢不像这个紫米这么硬，然后呢也不会觉得口感很烂的那种感觉哈。那它吃起来就是介于这2种之间，就是感觉正好啊。然后呢，它煮出来的大小我觉得也是蛮适中的。再多吃几口的话，就会感觉口感越来越顺滑，越吃越香。其实燕米和白米呢都是属于碳水化合物，但是燕米呢，具有更高的营养价值，并且它里面含有大量的贝塔葡聚糖以及 MAC。贝塔葡聚糖呢为现代人较少摄取的可溶性膳食纤维，然后它也具有益生元的特质，为肠道的益生菌带来养分。然后贝塔葡聚糖呢可以增加饱腹感维持消化道机能，使排便顺畅和控制血糖等等。那 MAC 呢，就是指肠道菌可以利用碳水化合物，当肠道菌群使用后会产生短链脂肪酸，具有维持肠道黏膜完整性的功能，并减少炎症的发生。政府呢是建议一天摄取28克以上的膳食纤维，但是呢却没有提及当中重要的水溶性膳食纤维。我们的官网上有各种食物的含量表格可以参考。那我们的燕米当中含有贝塔葡聚糖，更是美国 FDA Title 21当中提到，建议每日至少摄取3克。怎样？QQ 滑滑的 ，QQ 滑滑，它不会很硬，对不对？然后它也不会很烂，是不是介于这2者之间？对不对？有口感像 QQ 的哈，对，我老公因为今天跟芋头一样，也是一半白饭嘛，一半燕米，搭配起来不错，哈。今天我老公最拿手的就是这一锅，真的这一锅麻油鸡。我发现你现在越来越会煮了呀，这都你自己研究的呀，看了就会了，哇，真的很香，闻上去真的是香味扑鼻呀。等一下，我要赶紧来尝一下。那我们的燕米呢，不论是提供给需要补充营养的人、健身的人，还是控制血糖的人，都适合。那是一家老小都可以使用的食品。我现在要享用美味的麻油鸡啦！看看，看看他手艺怎样。我老公是没有放盐巴没有放。他说米酒里面本来就会有一些咸味。以前来台湾的时候最早过来的时候，其实比较吃不惯这个麻油鸡，因为觉得一点咸味都没有，然后都是米酒的味道。他这一锅一整瓶米酒全部倒进去了。但是你在台湾住久之后你就会觉得真的好好吃，它就越吃越入味那种，然后也吃出了幸福的味道，毕竟是他亲手煮的。所以台风天呢就没有去外面吃外食了
其实就自己买一些东西在家里煮一煮，我觉得就是有那种小小的幸福感。我觉得夫妻相处就是这样子啦，对不对？我们不追求去外面大吃大喝啊，花多少钱啊，自己在家里这样子小煮小弄，我觉得也是很开心。不过到今天为止哈，我们桃园呢，还是没有大风大雨。这个雨就是下一阵之后呢，它就会停出太阳，然后又下一会啊。但是不管怎么说呢，好像台风这几天啊就会慢慢过来嘛。现在应该是在花莲那一边吧，那外出行走的朋友还是骑机车的朋友都要多注意安全，好吗？晚上睡觉的时候门窗都关好。好吧，那今天影片呢就和大家分享到这边啦。喜欢的朋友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支持一下。我们下期再见了，拜拜。